闺女回来了。哎，妈，我爸他在那边干嘛呢？不，那车刚弄回来嘛，啊修车呢。哦，那咱过去看看。走。爸，你都装什么了？装了一个行李架，还有一个侧面帐。您这都收拾好了，这是准备出去玩去啊？北京天太热，带着你妈出去避避暑。带我妈出去避暑，那你也得带我呀。那我得好好考虑考虑了。哎呀，爸，这还用考虑吗？我全程赞助还不行吗？就等着你这句话呢。那咱们这次去哪儿玩啊？咱们先去草原啊，再去沙漠，啊最后去青海湖。哎，不错呀，这咱们沙子也玩了，水也玩了呀。哎，对了，爸，这辆 BJ60的各种功能您都了解了吗？那当然不是跟你吹，别管车多贵，旅行出发前功课要做全。你爸不敢乱说，纵然闯北贼多，玩过长途穿越，自驾只是开胃。30度接近角，20度离去角，高底盘敞着豁，不拖底别拘着。专业越野我有3所4驱，飞沙淌水烂路不是问题。听说呢，青海湖围栏把人防备，我倒要去看看。里边有啥宝贝？好了好了，爸爸，我知道您准备工作做得充分啊，您呀还是歇会儿，我都怕您啊把您老腰给闪了。这路途遥远，不行，我再给您带一个靠腰的靠垫，我怕您腰受不了。嗨，没问题，这不有腰托腿托吗？我再把座椅按摩打开，不用担心。哎，爸，您这三脚架还有补胎工具都带了吗？放心吧，全带齐了。呵，这东西不少啊。你看我的露营装备全带齐了，咱们说走就走。好啊，妈，我们准备出发吧。